迎加入 Focus 国际话题，我是谭英文。首先，我们带你来关注到是好不容易开放的埃及边境拉法过境点，短短三天之后又突然无预警的关闭。这传出是因为哈马斯试图让受伤的战士经由拉法来撤离而卡住了。美方的官员表示，后送的名单上面约三分之一的巴勒斯坦伤患都是哈马斯的成员。那对埃及和以色列而言，这当然是无法接受。哈马斯方面则是表态，只要伤患仍遭到滞留，就拒绝让外籍人士离开。美国国务卿布林肯周末也跟塞浦路斯的总统来进行会面，讨论要开辟一条专用的海上走廊，从塞浦路斯对加萨来提供援助，并且由联合国协助物资的发送。好，我们持续来关注的是以色列跟哈马斯现在的冲突，似乎也引爆了第二战线。一辆黎巴嫩平民的轿车遭到以色列空袭击中，一名老妇人跟三名孩童丧命了，这也引爆了真主党不满，喊话以色列要付出代价。我们交给国际组的记者黄宇轩。好的，主播，黎巴嫩当地时间周日晚间，边界城镇再度遇袭，一辆载着三名孩童和一位老妇人的轿车不幸遭击中，四人全数罹难。家属痛批以色列是恐怖分子。据了解，老妇人是三名孩童的奶奶，一同外出却不幸遇袭，让家属难以接受。黎巴嫩真主党更隔空开枪，要以色列付出代价。זה המשימה שלנו, כל מי שמאיים עלינו, אנחנו נתקוף אותו, וגם כל אירוע שאנחנו כמובן קורה בלבנון, אנחנו בודקים אותו. 以色列军方发言人坚称，每场袭击都是依据情报，但屡传平民死伤，国际社会反以情绪蔓延。而就在黎巴嫩遇袭不久，真主党也发动反击。以色列北部边界城市遭真主党火箭击中，至少一人不幸死亡。以巴地面战头时，以黎频繁交火，当地情势越发紧张。以上就是我们掌握到的消息，主播。好，谢谢宇轩。接着我们持续还是要来关注以色列跟黎巴嫩边境就出现了刚刚看到的激烈交火。真主党表示他们袭击至少六个以色列的哨所，以色列也针对真主党设施来进行轰炸。所以现在不止以色列撤离北部的边境居民，黎巴嫩这边也已经有超过万人是疏散的状况。所以大家都很担心以色列会真的向真主党来宣战。伴随巨大爆炸声响，地表窜出浓烟。以色列和黎巴嫩边境当地时间四号又爆发大规模冲突，真主党发动新一波攻势突袭以色列边境部队，包括军事设施和通讯塔全成为目标。一名当地记者拍下现场影像，只见到处窜出浓烟，爆炸声不断。And that ridge line there on the other side of it is Lebanon, and that's the direction that Hezbollah fire and fire from other militant groups in southern Lebanon has been coming into northern Israel over the last several days. In the last 24 hours, we've seen an uptick in rocket fire coming in. In fact, one of them struck right on a main street here. 以巴冲突将近一个月，真主党小动作不断，如今偷袭规模变本加厉，更声称成功突袭以军至少六个检查哨。以色列军方不甘示弱，公布最新画面，瞄准真主党部队发动攻势。בצפון אנחנו נמצאים בהיערכות מבצעית רחבה בגבול הצפון. אתמול תקפנו תקיפה רחבה מאוד ופגענו במספר חוליות טרור של חיזבאללה בתגובה לירי רחב.以黎冲突不断扩大，边境居民首当其冲，超过万人流离失所。As you see here at the platform, we have about 10,231 displaced persons from the villages at the border. 真主党领袖三号隔空警告以色列停止对加萨狂轰滥炸。如今新一波攻势再起，不止让以色列腹背受敌，也让以巴冲突离停火协议越来越远。TVBS 新闻，黄宣报道。
好，只不过伊朗官媒这个周末就证实说，巴勒斯坦武装组织哈马斯的领袖哈尼亚周六跟伊朗精神领袖哈梅伊来进行会面，传出哈尼亚上周到访这个德黑兰引起了外界的关注。哈梅伊是向哈尼亚重申将维持一贯的立场来支持抵抗以色列的占领。此外，也称赞加萨的人民有毅力，战火爆发之后，哈尼亚已经两度的跟伊朗外长来进行会面，所以外界也很关注说伊朗对哈马斯的态度。根据世界银行展望报告的评估，一旦伊朗介入了这场战火，最坏的情况之下，布兰特油价可能大涨到每桶147美元。 好，我们持续关注到美国众议院投票通过了一项单独晶圆以色列的法案，这由于是因为把乌克兰排除在外，所以美国总统拜登已经表示要否决，参议院也极可能会挡下此案。尽管拜登已经要求说以色列人道暂停军事行动，但并没有让要求说要停火，所以让美国国内的穆斯林组织相当不满。所以呼吁穆斯林选民们在2024年大选当中。 11月8日，躺在病床上，陈述他因以色列空袭而家破人亡的过程。 他活下来，但孤单一个人。妈妈 واخواني وعماتي ماتوا كلهم واولادهم وش اسمه طاروا كلهم من الدار小男孩忍不住擦眼泪，他的家人全被以色列空袭赶出了人世间。录完这影片后，隔天就至莱雅斯的加萨西法医院，也遭以色列空袭，莱雅斯现况不明。以色列拒绝停火，联合国儿童基金会痛批，每天至少420名加萨儿童遭以军空袭炸死。美国众议院11月2日通过一项紧急援助案。 making emergency supplemental appropriations to respond to the attacks in Israel. On this vote, the yeas are 226, the nays are 196. The bill is passed. 前总统川普力挺的新任众议院议长强生推动通过这项共和党力挺的法案，共和党只有2人跑票，民主党还有12人支持。这项法案单独向以色列提供高达143亿美元援助，排除对台湾与乌克兰的军援。拜登已经表示会否决。美国参议院也很可能挡下此案。预料拜登阵营将提出的是另一项涵盖以色列、乌克兰与台湾的军援与人道援助紧急支出案。 预算高达1060亿美元，但拜登至今没办法让以色列停火，第一时间又力挺以色列自我防卫权，已经让美国穆斯林们愤怒。 50,000 Muslim voters and plus will not be voting for President Biden in the upcoming 2024 election. 加萨难民营被炸到尸横遍野，以色列第一时间得到拜登政府力挺，至今坚决停火。美国一面支持以色列防卫权，一面又声称要人道援助加萨，促进和平。 被美国国内穆斯林选民们认为太虚伪。2020年总统大选时，犹太选民约475万，穆斯林选民约110万。过去美国穆斯林挺民主党的倾向明显，但拜登政府至今仍坚持不会要求以色列在战争中该怎么做。 President Biden cry as we all cry for the children of Ukraine. But refuse to acknowledge the humanity of children of Gaza. 全美穆斯林民主委员会发出一封公开信，要求拜登在10月31日下午5点以前斡旋以哈停火，否则上百万穆斯林选民2024年大选不会投给拜登，更不会捐政治现金。10月31日，美国最新民调显示，拜登在穆斯林选民中的支持度从2020年的59%重跌到只剩10%。 Muslims across this country, we have already abandoned Biden. 加萨南部城市已经被难民挤爆，许多学校建筑还充当临时医院，收容非重伤患者。
逃难的孩子们多数饱受惊吓，现在联合国近东工程救济处召集志工穿上玩偶装，翻跟斗玩杂耍，暂时让学校操场恢复原来的功能，孩子们欢笑的地方。 用游戏和表演来逗乐孩子，尽管大家都还吃不饱，家园也毁了，但此刻命还在，能笑一笑就是无比幸福。极度简单的集体心理治疗后，孩子们被问及以色列，依然在镜头前比着倒赞手势。至今，加萨地区平民死亡超过9000，南部城市也急缺物资与燃料。以军坚持不停火，已经制造出新一代痛恨以色列的巴勒斯坦人。TVBS 新闻综合报道。好，以色列跟哈马斯的冲突也即将届满一个月了，包含英国伦敦还有法国的巴黎都出现一个月来最大规模的声援巴勒斯坦示威。美国华府其实有上千人聚集在白宫前面，用血手印盖满了白宫围墙外，那也表达对美国力挺以色列的不满。尽管如此，出访中东的美国国务卿布林肯依旧是坚持以色列现在停火只会让哈马斯重新集结，所以拒绝调停。 高举标语，呼喊口号，挥舞着以色列国旗。大批以色列人聚集在耶路撒冷以色列总理纳坦雅胡的官邸外，大声抗议。 半岛电视台报道，跑到纳坦雅胡官邸外的示威者有上千人，他们指控以色列政府对于哈马斯10月7号的攻击没有做好足够防御准备，要求纳坦雅胡下台。 To ask for the immediate release of Bibian and all the abductees from the hands of the Hamas. That's what I'm calling the government. 示威者甚至一度跟警察爆发肢体冲突，警方随后逮捕了3人。同样在特拉维夫也有抗议人士示威。除了以色列，美国首府华盛顿也出现反对支援以色列的示威人潮，他们甚至跑到白宫前面怒吼，还以红色颜料的血手印盖满白宫外墙。 Mr. President, the American people are not with you on this one. 如今还有巴勒斯坦裔民主党众议员直接跳出来指控同党的总统拜登双手染满鲜血。这个周末，反以色列浪潮遍地开花，英国伦敦、意大利罗马都出现挺巴勒斯坦人游行。然而，人在约旦的美国国务卿布林肯却拒绝阿拉伯世界的立即停火要求。 Ceasefire now. Would simply leave Hamas in place. Able to regroup and repeat what it did on October 7th. 专家警告，只要加萨一天不安稳，美国的阿拉伯盟国局势也不会得到一丝平静。TVBS 新闻综合报道。好，追踪第一线，我们现场连线到是 TVBS 国际组记者彭慧云。慧云你好。你好，各位观众朋友，大家好。 会，我们要请教的是，以色列总理纳坦雅胡强调说，除非哈马斯释放全部的人质，否则将拒绝国际社会要求加萨停战的呼声。那以色列部队现在也正在加萨走廊发动重大的攻势，最新进展是如何？我们请教您。 好，我们先来从以色列总理纳坦雅胡这个非常强硬的言论看起。那其实呢？ 纳坦雅胡会这么说，是因为他现在在国内面临非常强大的反弹声浪，大部分人认为是说他指导政府不力，还有在整个营救过人质的过程当中没有发挥到全力，所以导致说这个救援行动是不断的拖延，而且没有进展。所以其实纳坦雅胡这番强硬的发言，可以想见他最主要是说给他的国内的民众听的，因为他必须要表现强悍，是说他一定要把 人质全部救出来，这个才可以有助于缓和国内民众对他的反弹声音。那么，其实呢，国际之间当然是希望以色列能够遵从人道停火的，这个也是美国他们声称他们正在 目前协商当中的事情。但是要来看到说，在地面上的战况呢，其实还是非常的惨烈，尤其是在 加萨走廊的平民部分的死伤呢，目前根据美国的 MSNBC 的报道，是已经突破了9700人死亡了。那么另外呢，以军他们也说，自从他们对加萨走廊进行地面的入侵开始，目前为止已经击破了2500个目标。
而且他们还声称说会造成这么大量的平民死亡，那是因为他们估计有约800枚的火箭弹都是哈马斯发射，但是发射失败反而误及平民的，所以他们说这个死伤当然哈马斯也要负很大一部分的责任。他们还指控说其实哈马斯在北部的医院底下呢，把这个地道啊，还有他们藏送这个人质啊，还有他们运送武器的系统通通整合在一起，所以他说哈马斯反而把这些医院变成战争机器，所以迫使以色列的攻击目标必须是要瞄准到医院这边的，所以哈马斯是要负全责的。而且现在呢，以色列还说他们已经把以加沙走廊一分为二了，分成南北两个部分。那么南部这个地方呢，是平民可以过去避难的，但北部地区呢，几乎就变成是以色列围困哈马斯的主要分子的一个大本营。而且他们说这次打击呢，当然不只有打这些地道而已，他们就锁定的是哈马斯里面的高层，包含就是说指挥官啊，还有就是策划10月7号攻击等人。所以看到以色列这边呢，基本上他们要求他们的战法的执行还是非常强硬的。好，这强硬的结果就是他们要把这个哈马斯给完全歼灭了。那中东冲突以来，其实美国国务卿布林肯也首度造访了约旦河的西岸，跟巴勒斯坦的领袖阿巴斯来进行会面。布林肯的闪电出访也让当地出现了反美的示威。我们再次请慧云来说明。好，其实反美的示威是一直都有，因为美国从一开始就说要他们是力挺以色列的，而且呢，对于加萨平民这个苦难呢，美国好像是被指责是说是一个帮凶，所以变成说阿拉伯世界呢支持巴勒斯坦的声音，其实都把美国视为他们最大的一个敌人。那么布林肯此行呢，他是先到了中东地区来和这个包含说阿拉伯联合大公国啊、卡达啊、埃及啊、约旦等国的领袖先来进行了一个会面。那么这些领袖就要求他说，你美国应该要去和以色列说他们要停。那么结果呢，布林肯在周日的白天就追加了一个行程，是突然到了约旦河西岸这边来，这是他自冲突爆发以后呢，他第一次到了约旦河西岸，但是和这个巴勒斯坦自治政府的主席阿巴斯会面已经是第三次了。那么这一次布林肯说的和过去有什么不一样呢？因为据美国媒体的统整报道是说，布林肯主要是说他希望在加萨这个上百万人不要强迫的流离失所，意思就是说希望加萨问题原地解决。那他们希望如果之后真的可以把哈马斯完全歼灭掉的话，是不是可以由巴勒斯坦自治政府这边来重新接管加萨的主权呢？这个是美国希望能够达成的目标之一，因为呢，这也是美国一直在跟以色列说的，就是不要重蹈美国的覆辙来长期介入一个战争当中，想不到退场机制要怎么走。这就是他们之前在九一的时候在伊拉克犯下的错误，所以他们希望呢，以色列能够想好一个退场机制。那么美国的建议是这样，那以色列会不会真的希望这么做，还有就是巴勒斯坦愿不愿意来接受，这个也是一个问题哦。所以呢，其实布林肯到了当地，他表达了这些事情，而且呢，他也说他的已经来向阿巴斯口头的更新了，说很多美国正在区域上面做的调节努力。那么之后呢，他结束了在这个约旦河西岸行程，布林肯又再到了伊拉克这边来。那么为什么会到伊拉克呢？其实就是要来警告伊朗的。比较值得注意的是说，布林肯他抵达伊拉克的时候呢，已经是他搭乘这个 C-17 的运输机到了伊拉克当地，当地时间是5:32，已经是晚上了。可是镜头上面你还是可以拍到说，布林肯当场就穿上了防弹背心。所以呢，其实他最主要就是要来警告说，这个伊朗在这边支持的什叶派的武装民兵，你们千万不可以轻举妄动，因为美国最高层级外交官已经来到这里了，那么当然就是要来保护这个美国还住在伊拉克这边的2500名的美军。他们希望说伊朗千万不要对此发动行动，让这个美军卷入这一次的战争当中，这个是布林肯到伊拉克的主要目的。而且布林肯结束伊拉克行程之后，他又到了土耳其，所以其实从各方面来看呢，美国的确都希望在外交协商上做这些努力，
但是包含在土耳其，包含在约旦，甚至包含在中东世界的沙烏地阿拉伯，还有阿拉伯联合大公国都有自己的立场，所以美国说的话到底能不能够打动这些国家的领袖呢？看起来还有很大一段距离。好，这样子的穿梭外交可以显见，就是现在中东局势真的是相当复杂。好，我们再把焦点转到亚洲。新加坡总理李显龙说，将在2024年11月之前要交棒给副总理黄循财，由黄循财带领人民行动党参与国会大选。我们再次把时间交给慧云。好，没有错，这要看到新加坡即将进入一个权力交棒的时代。这是新加坡的总理李显龙，他已经表明了他会在一年之内把现在的总理大位来循序渐进的交棒给现在的副总理黄循财。所以我们来带观众朋友认识一下画面上这位戴眼镜的黄循财到底是何许人也。那么他今年50岁，所以就算他明年接棒的时候51岁，也还是非常年轻的。他可以说是这个李显龙一路拉拔栽培的子弟兵。他刚开始的时候是担任李显龙的机要秘书，那么接下来呢，就从一些文化啊，或是青年部长这些方式开始，这些位置开始做起。那么之后呢，就接管到了财政部长方面。那他现在呢，还是新加坡的主权财富基金新加坡政府投资公司的副董事长，那么还兼任这个金管局的主席，另外呢，也就是新加坡的现任的副总理。所以其实李显龙对于他来说是非常信任的。而且这个黄循财最为大众所认知的，应该是说他在疫情期间的表现，包含说率领整个防疫工作啊，制定一些边境管制，还有说来建立起追踪密切接触者的这些机制，都被认为是可以在让新加坡的疫情压下来的一个大功臣。所以基本上呢，他现在也已经是这个李显龙所属的政党人民行动党里面的政党的第四代领袖了，基本上就已经是稳稳的接班人，准接班人这样子的局势。那么新加坡总理李显龙日前的这一番话呢，也确立了黄循财就是未来总理的这个地位。那么这个时间点有可能就是落在明年的11月21号，而且会由这个黄循财来率领人民行动党来面对下一次的大选。不过你要知道，我虽然说这个几乎接班之路是已经大致底定，但也不是没有挑战。因为这个人民行动党呢，长期以来都是率统领新加坡政治，那么民间一些不满的声音，包含说物价太高啊，或者是说有一些官员贪腐这些问题，能不能获得解决、获得改善呢？或者是说这个新总理上任会不会有什么样不同的作风？其实大家也是期待的，但是首先呢，就是要平稳的度过权力交棒、政权接棒的这一关。而且呢，这个黄循财对于台湾与美中关系，他抱持的观点是和李显龙比较一致的，也就是说，他们认为贸易跟经济还有金融被用来当作地缘政治竞争的工具。所以基本上呢，对于这个外交还有内政上面和李显龙几乎是同步调的，但是就要来看说这个新总理接棒的时候会不会有什么样不一样的气氛。主播，好，谢谢慧云带我们掌握国际的最新讯息，感谢你，谢谢。好，我们接下来就来转到是缅甸北方，10月27号爆发了军事冲突，而最近是波及到了中国大陆云南的境内，因为有一处民宅被轰出了一个大洞，当地的居民吓到是赶紧撤离，那学校也被迫停课。一颗无人机炮弹就是它投下以后落在我们的项目部的这个房子的后面，炮弹就掉在离办公室只有300到500公尺的距离。中国大陆的工程人员一度受困，爆发军事冲突的缅北6天，那种声音是特别的巨响，然后我们立即就躲到那个桌子下面去，不敢出来了，每个人都颤抖。用钢板临时修建的避难所，好在后来脱困回到中国大陆。枪响就是那个炮弹整的那个墙打败，好香啊，你们干了嘛呢？但是缅北交战区跟中国大陆云南省西南部的瑞丽市只有一河之隔，当地也受到战火波及。你非常打过来了，太不长眼睛，都是在家里待着嘛，全的嘛，全部都要关门。缅甸的飞弹不长眼，直接打穿云南的民宅，轰出一个大洞，还有路上留下炮弹击中的弹孔。在中缅边境，3所学校跟战火波及，必须停课，当地店家歇业，部分居民主动撤离。我这次感觉
比前几次要大得多，武器也先进得多，还有一些人家捡到子弹的，还有弹片的。现在工商公安都不让开业，今天就是只出不进了。云南当地政府严格限制入镇人流，缅北战火持续，中方也呼吁缅甸有关各方停火止战，确保中缅边境的安全。 TVBS 新闻张陈玉文综合报道。好在疫情过后，原本以为等到了这个景气触底反弹的全球经济，没想到又出现了以巴对战的这朵乌云，所以近期国际原油涨到了$90，油价上涨大约20%，所以通膨的阴影现在又浮现了。明年台湾的经济展望还是不太乐观。只要是供比较多的东西，它成本一定会上涨。卫浴设备你不会每天想到它，但一定会每天用到它。像是这些的水龙头这些，我跟你讲，一定涨，一定涨，而且涨了就回不去了。从水龙头到洗手台，原料成本都提高，瓷器也只有往上没有往下的，到目前为止。所以我们又不可能不用瓷器啊，去年前年一年都涨了一两次。成立20多年的卫浴建材公司，从墙面、浴缸到莲蓬头都包办，但因为通膨等因素，让业者感叹越来越不好做。整个的通膨大概我们的成本大概涨了大概20%，可是那还不是最严重的，其实最严重仍然是人工的问题，工资涨得会更离谱，然后而且还找不到人。通膨中还是要求生存，山不转路转，总有维持品质但降低成本的做法。能够做的第一个嘛，就是太远的单子不敢接嘛。好，那第二个来讲的话，就是仍然是要靠自己啊，我们需要开发新的东西，然后走新的通路。我想所有的在商业上面来讲，大家一定不可能在那边坐以待毙嘛。我们就一定要开发这些新的东西，我觉得这个才比较，要不然你期待它会降价，不可能。位于建材业者这几年受到通膨的影响，包括工资还有原物料全都涨了一轮。乌俄战争还没有结束，以巴战事又来了，对于全球的经济还有通膨可能会持续恶化。全球经济原本预期会等来触底反弹，但十月初以巴开战后再度面临变数。以巴战争在石油产区开打，油价势必成为经济走势的风向球。十年前有做估计，就是说油价每上涨10%，经济会全球经济会下跌0.34%。所以呢，对台湾来说，我们是一个比较靠进口石油跟一些天然气的国家，当然会有影响。那现在呢，因为油价上来，美国通膨上来，所以升息的时间可能会叫 higher for longer， 更利率高的时间会更长。那还会 slower for longer， 就是经济成长缓慢的时间会拖得更久。2024年通膨的两大压力，包括原油上涨，还有新台币贬值。中经院预测，明年消费者物价上涨1.82%，比八月主计总数的1.58%还高。预期明年消费者物价指数涨到107.20%。累积3年物价涨幅高达7.2%。我们9月的时候出口已经开始正成长，但10月呢又下来。那11、12月因为基期比较低，所以呢会比较慢慢的复苏哈。但是呢这次的复苏恐怕不是一个强劲的复苏。美国呢现在是制造也不好，服务业好也好在只有好在11住行这些即时行乐观光旅游的部分。但是台湾的对美国出口主力是所有的笔电、手机跟这些耐久材的一些消费，所以看起来是一个比较微弱的复苏。以巴战争在第四季杀出，使得经济更加混乱，物价持续走高，民众花钱手软，消费产业首当其冲。进出口原物料进出口，然后一直到店家拿到这一些原物料来做生产这些餐饮的产品的过程，其实每一层都在叠加成本，所以在这样的状况底下，其实物价其实都会慢慢一直在拉高，那经营的成本上面获利其实就会慢慢的缩小。物价飙涨的时代，如何刺激经济、扩大内需市场很重要。目前我们并不算是恶性通膨，那它其实只是因为战争，所以造成整个物价的上升。
那随着疫情的解封，然后我们的需求其实越来越高，整个经济越来越爬升回来，所以其实也让我们的中小型企业开始有转型的一件事情，包含找替代性的原料，或者是有不同的供应链优化的一个方式。国际局势混沌不明，远在中东的战争对世界经济的蝴蝶效应牵一发动全身。 TVBS 新闻李伟豪、王浩宇台北采访报道。还要带你来掌握东南亚的最新动态。泰国总理在国会颁布施政纲领报告时，宣布将上调国民工资的收入水平，包括政府部门、公务员以及雇员，要求劳工部进一步的研究涨薪方案之后还有后续影响的问题。那美国、菲律宾、日本、韩国四国将在11月9号到20号在临近台湾的菲律宾巴丹群岛跟近南海的巴拉望岛等处联合来演习，演练包含化学生物、放射性核子训练作战、沿海搜救、海防训练以及两栖作战等等。那印度首都德里辖内的这个空气品质急速恶化，接近爆表的程度，这陷入一片灰蒙蒙的景象。那德里政府就下令说，学校停课，公家机关是暂停办公两天。再来看到是越南一栋迷你的公寓在9月发生了深夜的火警，造成56人死亡。警方调查认为是停车场的汽油机车酿灾。然而，河内市政府最近也在整顿迷你公寓时，却禁止电动车在半夜充电，这让民众感到相当不解。最后来看，尼泊尔西部偏远地区3号深夜遭到规模5.6地震的袭击，官员表示至少有157人死亡。尼泊尔安全部队正赶赴灾区协助救灾，印度总理莫迪也对这起的地震造成罹难者深感哀痛。以上讯息是由泰国世界日报提供。回来关注，现在美中僵局还是持续。美国宣布将针对输出武器零件、能源到俄罗斯的企业进行制裁，其中也包含了土耳其、沙地阿拉伯和中国大陆的企业。另外，美国国会议员也提案要制裁香港的多位官员。乌俄战争拖了21个月，陷入焦灼状态。为了替乌克兰助攻，美国最新宣布将针对向俄罗斯提供武器的企业实施制裁行动，除了土耳其和沙烏地阿拉伯以外，还有3家大陆企业榜上有名。滥用国家力量打压中国企业，中方将继续采取必要措施，坚决维护中国企业的合法权益。俄罗斯的自杀式无人机把乌克兰打得落花流水，美国宣称被制裁的大陆企业曾向俄罗斯输出各种光电设备、相机和电子元件，还有雷达零件，来协助俄军打造防空飞弹系统。不只拿俄罗斯的盟友开刀，美国参众议员还在同一时间提出跨党派的法案，要求美国政府制裁49位香港法官、检察官以及保安官员，包括律政司司长林定国、特区国安委秘书长欧志光、警务处处长萧泽颐以及终审法院首席法官张举能等等。美方表示，由于港府借由国安法持续对香港民众展开大规模审判，并且对流亡海外人士发出逮捕令，所以要求侵害人权和自由的官员必须付出代价。特别是恐吓法官，尝试去影响他们公平公正去审讯案件，尝试影响他们作出的裁决，这个是严重妨碍司法公正，亦都违反美国自称受他们宪法保障的司法独立。从半导体制造到人权之争，美国全面围堵中国大陆，中美关系融冰之志恐怕遥遥无期。 TVBS 新闻严瑞生、戴元丽综合报道。另外还有美国记忆体晶片大厂美光在台中的新厂是在周1开幕了。那这陆续打造新厂，除了因应的是生成式 AI 的浪潮之外，还有就是要降低对中国大陆的依赖。因为在今年5月，美光也成为了中国大陆封杀的目标，所以现在力拼 MIM。
Micron, the maker of basic DRAM chips, the building blocks of all memory. 美国晶片大厂不断占据财经版面，尤其今年五月惨遭中国大陆封杀，禁止关键产业采购美光的产品。About 25% of Micron's business revenue comes from China markets, and about half of that revenue.Is at risk given the CAC decision. 美国参议院多数党领袖舒默率团前往北京访问，与中国大陆国家主席会面，也传出美光成为其中讨论议题。China's upset with the Biden administration's very smart prohibition of selling certain types of chip manufacturing equipment to China.But we're going to stick up for Micron. 目前全球三大记忆体晶片，包括南韩大厂三星、SK 海力士，还有美光，就囊括90%以上的市占率。外界担心中国大陆的封杀令会让两家南韩大厂的市占率快速增加，但专家却对未来的市场发展很乐观。What I'm going to find really interesting is when we get back to the boom days, and Hynix and Samsung can't fulfill all the volumes.You might see China diving back into Micron and suddenly lifting any restrictions. 成为美中晶片战下的牺牲者，美光就怕坐以待毙。除了在印度展开布局，更将未来20年砸下高达1000亿美元，在美国扩增新厂，号称将展开美国本土最大的晶片厂计划。The new fab that we're building in Boise, Idaho, right now, that we're just poured concrete on in October.Will be over 600,000 square feet, so over 12 times of the size that you see behind me. In addition to that, in New York, we're going to build 4 of those 600,000 square foot fabs for a total of 2.4 million square feet.会需要这么大的厂房，就是美光主要生产的是记忆体晶片，不论是中央处理器还是绘图处理器，都需要大量的记忆体支持。尤其生成式 AI 的热潮也带动记忆体晶片的需求量，今年美光的股价就大涨超过30%。At the turn of the century, memory used to be about 10% of semiconductors. Today, you know, it varies from 25% to 30%.Of the total global semiconductor industry revenue, anything that has compute requires some amount of memory. This trend of AI, memory enables deeper insights, and that makes AI smarter. So, as AI gets bigger, memory gets bigger.强调在 AI 热潮当中抢下先机，包括新一代的 HBM 记忆体晶片就成为推动 AI 运算的关键。科技研究机构预估，到了明年，记忆体晶片的价格可能还会再上涨30%。The large language learning models and other things like that that continue to increase large demand. We're now moving into things like FaceTime, higher resolution images, movies on demand.All of that requires more and more memory to be made available. 虽然看好需求量，但就怕美中晶片战再度遭殃。加上拜登政府力拼晶片本土制造，纽约四间新厂预计明年动工，2027年就可以展开生产。Today, only 2% of the world's total memory production, DRAM production, is coming from the U.S., and all of that comes from Micron's fab.In Manassas, Virginia. With Micron's investments through CHIPS support in Boise, Idaho, as well as in Syracuse, New York, that 2% over the course of nearly 20 years will be changing to about 15%.Of the worldwide production coming from the U.S. 在晶片法案以及纽约州政府的经费补助之下，美光计划未来20年要把美国生产的晶片市占率从10%增加到将近60%，要把遭到中国大陆封杀的危机转变成带动美国记忆体晶片制造的转机。TVBS 新闻综合报道。来看到中国大陆今年前三季各专业场馆累计举办会展超过3200场，同比增长是1.8倍。本周日上海进博会也开展了，那这次是全面的回归线下，号称是历届最大。
作为历届进博会的明星展品啊，去年呢，展馆内的金枪鱼是以2.82米的体长啊，创下了历届进博会之最。那今年啊，我身边的这一条大西洋蓝鳍金枪鱼将再次刷出新的高度。十月底才在西班牙被捕捞上岸，巨大的黑尾鱼已经通过检验，进到上海进博会的冷冻仓库里。先把金枪鱼做个体检，那个表面就是取样检测，再一个就是把那个鱼里面的鱼鳃剩余的部分，就是不干净的东西给剔除掉，保持新鲜度。因为这条巨大黑尾鱼要等到5号上海进博会开幕当天，在食品跟农产品展区做盛大的开鱼仪式。迈入第六届的上海进博会，这次全面回归线下举办，各个展位大致上已经完成布展。这批鲜奶呢是周日生产，周一上飞机，周二到达中国。那经过了层层的这个安检，然后现在呢已经进入了进博会的现场。这次进博会食品跟农产品的参展商最多，展览面积将近9万平方公尺，创历届新高。另外在消费品展区，国际体育用品 Nike、 亚瑟士和日系服饰品牌优衣库都带来全球首发产品。那通过进博会的这个一个新品的一些首展呢，我们提升了这样的一个产品的一些魅力，让更多的消费者能够感受到。那进博也一直讲，我们要把展品变商品，把展品变为商品。上海南京路上的进博市集，一般民众就能抢先买到展会中部分产品。对进博会也蛮感兴趣的，就想过来看一下，体验一下吧。我买了这个毯子呀，比较喜欢这种有民族特色的、异域特色的不一样的东西。进博会都还没开展，已经创造收益。而在国家展区部分，泰国有20多家企业参展，是参与进博会以来规模最大的一次。进博会是大陆官方想吸引外资的重要舞台，这次会有来自154个国家及地区的来宾参与，有超过3400家参展商，已经有39.4万名专业观众注册报名。企业展展览面积创新高，达36.7万平方米，特装展台面积占比近95%，参展的世界500强。行业龙头企业和创新型中小微企业规模均为历届之最。防疫解禁后首个进博会又是历年规模最大，但开幕式演说跟上届一样交由大陆国务院总理李强。大陆今年前三季各专业场馆累计举办展会超过3200场，同比增长1.8倍。在广州进入收尾将闭幕的广交会，截止到1号累计吸引18.7万境外采购商到访。I think we have the chance to make a good business through this fair because it's full of opportunities.发挥会展商机。另外，大陆境内消费动力受电商双十一拉动，上海首波双十一包裹正紧锣密鼓派送中。今年主要是3C电子，包括家具，相对于来说这个趋势保持平稳。主要增长的趋势主要是母婴类，还有鞋服。今年上海这个快递物流仓最新的六面环绕条码识别技术，让自动分拣再加速，比起人工操作效率提升3倍以上。大陆10月份物流业景气指数为52.9%，持续处于扩张区间，其中航空运输指数为53.9%，邮政快递则超过65%。那么今年我们双十一期间，整个一个小间店的增幅的话，是我们常态的4到5倍。电商双十一期间，快递物流量持续攀升，接近年底，大陆境内促消费、吸引外资的大型展会轮番上阵，冲刺经济。TVBS 新闻综合报道。南韩执政党国民力量党是提案把京畿道金浦市并入首都这个首尔特别市，不过目前金浦跟首尔两边的居民意见不太相同。南韩首都首尔市面积605平方公里，人口数达到940万人，未来腹地有可能再扩大。原本隶属于京畿道的金浦市，最近提出要求编入首尔，假使计划成真，首尔市人口数将超过1000万，成为国际认定的巨型都市。
전 세계 주요 대도시들은 이미 메가시티 전략을 추진한 바 있습니다. 일본은 오사카를 중심으로 한 간사이 광역연합을 만든 바 있고 중국은 수도 베이징과 텐진 등 인자도시를 묶어 징진지 프로젝트를 진행 중입니다. 欧洲也有类似的都市联合计划，像是德国南部的斯图加特21计划，以及法国的大巴黎都会区。对金浦市民来说，编入首尔有许多好处，不仅可以带动房价上涨，也有机会将地铁线延长，建构更便利的交通网络。주민입장에서는집값상승이나뭐이런것들을기대할수있겠죠메가시티로되면은네트워크가더접근성도좋아지고관계성이더높아질수는있겠죠从京畿道的立场来看，情况有所不同。首尔和京畿道之间的城市发展不均，可能会进一步深化。경기도가사업을벌인다든지도시계획적으로공간구조를계획할때핵심이되는도시들경제수준이높고또서울접근성이좋은이런경기도도시들이다서울로편입이되게되면경기도는상대적으로훨씬더힘들어지겠죠专家认为，都市合并计划应该要详加探讨再进行。对于金浦市要不要编入首尔市，两边居民也反应不一。金浦市民期待编入首尔市之后，交通和医疗等条件会因此改善。我觉得5호선이연장된다는것도있고더빨라질수도있고김포에서그냥서울시민이라생각하고살면서여러가지조건이또좋은조건도많이들어오지않겠어요뭐병원이라든가뭐백화점이라든가이런게김포가아무래도교통이불편하다보니까서울로편입돼서교통문제가해결된다면아무래도그런점이해결된다면뭐편입이될수있다면좀환영하는그런입장을가지고있습니다金浦市会不会编入首尔市还没有定案，房售专家认为暂时不会有影响，但房价应该会先被拉抬。김포시가편입이된다고하면그주변땅값이오르고반대로서울시자체땅값은떨어질거라고저는보고있기때문에그래서좀불안하지않나너무넓어져서좀행정적으로불편하지않을까뭐그런것도생각이좀들더라고요뭐버스노선도그렇고여러가지로两市合并成一个巨型城市，牵一发动全身。看来金浦市要编入首尔市之前，还需要克服重重困难。当地民意代表得先举办公听会，多加解释其中利弊，让金浦和首尔市民达成共识。TVBS 新闻综合报道。釜山年度烟火大会周六晚间登场，吸引超过80万人。我们交给黄宇轩说明。好的，主播，南韩釜山年度焰火大会4号晚间热闹登场，吸引超过80万人共襄盛举。今年焰火秀诚意十足，节目长达1小时，其中又以这个环节最吸睛。특히국내유일의지름400m짜리초대형물꽃과내년을기약하는일명커튼콜물꽃은축제의하이라이트로꼽혔습니다围绕釜山著名的广安大桥释放焰火，今年还加入灯光秀。尽管近几天天候不佳，天空还飘着细雨，依旧有不少民众提早前往卡位。예전부터광안리불꽃축제가너무너무보고싶었는데시간이안나서못오다가올해시간이잘맞게돼서새벽4시반에서울에서 KTX 를타고오게되었습니다不过，为了这场年度盛事，釜山也出动大约6000警力管控人潮。今年观众人数虽多，所幸散场时没有传出推挤意外，让焰火秀顺利落幕。以上就是我们掌握到的消息，主播。